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未播先火，赵丽颖小城大事角色曝光，80年代女干部李秋萍成焦点。没钱集资，没路硬闯。赵丽颖颠覆形象化身80年代基层女干部李秋萍，与黄晓明搭档演绎农民白手造成传奇。从齐耳短发詹妮的造型到雨中扛沙袋的实干细节，再现温州农民用双手改写历史的壮举，见证改革开放最炽热的奋斗史诗。即将登陆央视的这场大剧《小城大事》，改编自报告文学《中国农民城》，以温州龙岗农民造成的真实历史为原型，聚焦改革开放初期基层开拓者的奋斗历程。作为该剧核心角色，赵丽颖饰演的80年代基层女干部李秋萍尚未亮相便引发广泛关注，央媒点赞其为气血很足的时代女性，观众更是期待这一角色能成为她演艺生涯的又一里程碑。齐耳短发，素颜詹妮，赵丽颖在小城大事中的每一个细节，都像是告别过去的自己，拥抱一个更真实的时代。小城大事，以小人物叙事，还原大时代变迁。小城大事前身为造成者，更名后更凸显普通人干大事的现实主义内核，精准契合其真实事件改编的底色。剧集以20世纪80年代初浙江平川县粤海镇为背景，讲述了在国家财政支持缺失的困境下，基层干部李秋萍、赵丽颖氏与郑德成、黄晓明氏突破体制束缚，创新性地提出集资建城模式，带领成千上万农民在一片荒滩上一砖一瓦建起现代化新城的传奇历程。故事的核心冲突也体现在李秋萍与郑德成这对搭档身上，一个是敢想敢干、扎根土地的乡村书记，一个是思维更新、受过系统教育的大学生正常。这种关于如何发展的路径碰撞，本身就是那个改革初年时代精神的缩影。剧中不仅展现了填滩造路、规划城区、招商引资等宏大的造城实践，更融入了宗族矛盾调解、户籍制度探索、农民身份转型等细腻的时代议题，全方位复刻了温州模式下农民敢闯敢试、勇立潮头的精神特质。该剧导演孙浩增执导庆余年，擅长在宏大叙事中挖掘人物情感。总编剧袁克平代表作《大江大河》，对改革开放题材的把控堪称精准。此外，已故演员朱媛媛在剧中饰演带领秀娘创业的高雪梅，这一角色既是女性独立意识觉醒的象征，也为硬核的造城叙事注入了人文温度。其荧屏一座的身份更让剧集承载了额外的情感重量。从剧情内核来看，小城大事跳出了传统主旋律剧的宏大叙事窠臼，以小城为切口，通过李秋萍等小人物的挣扎与坚守，折射出中国城市化进程中农民主体意识的觉醒，完美呼应了报告文学《中国农民城》中为人民的奋斗留下炽热记录的创作初衷。李秋萍，泥土里长出来的基层女干部。赵丽颖塑造的李秋萍是改革开放初期基层女干部的鲜活缩影，其形象塑造摒弃了标签化演绎，通过外形、表演与内核的深度融合，实现了真实感与立体感的统一。在外形塑造上，赵丽颖齐耳短发搭配洗旧粗布工装，素颜出镜保留劳作晒黑的皮肤质感，指甲看泥、一金沾灰等细节精准复刻了基层干部的劳作状态，彻底摒弃了偶像剧的精致感。这种颠覆性造型并非单纯的年代还原，更通过泥土感的视觉符号传递角色精神。雨中抢险时的浑身泥泞，田埂上啃冷馒头的随性，赤脚踩泥浆规划蓝图的专注，这些细节将李秋萍与群众同甘共苦的特质具象化，让扎根泥土的基层干部形象呼之欲出。表演层面，赵丽颖以细腻的层次构建了角色刚柔并济的立体人格。作为改革先锋，她眼神坚定，嗓音洪亮，吹哨居民时的干练，喊出没钱集资、没路硬闯时的决绝，将基层干部必须干往前拱的韧劲展现得淋漓尽致。为了强化角色的实干特质，赵丽颖亲自完成扛沙袋、
雨中冲锋等动作戏，肢体语言的力量敢让撸起袖子、加油干的拼劲扑面而来。而在强硬外壳之下，他又通过微表情设计赋予角色人性温度，被夸赞时耳尖泛红，害羞无脸的娇憨，与黄晓明饰演的郑德成互对斗嘴时的灵动，这些轻喜剧元素的融入，打破了传统干部角色的刻板印象，让李秋平成为有血有肉、可萌可育的鲜活个体。角色内核的塑造更体现了赵丽颖对时代精神的精准把握。李秋平的原型源于温州龙岗造成的真实基层干部，为贴近角色，赵丽颖提前学习浙南方言，深入体验农活，其表演甚至获得了原型人物的认可。剧中，他既是带领村民突破困境的开拓者，通过护账本、抗洪集资、填滩等情节，再现人民、城市人民建的集体精神，也是女性情感的承载者。一抹腮红，一个娇羞的眼神，展现了角色在时代压力下的柔软面。这种内核塑造让李秋平超越了单纯的改革符号，成为兼具赤诚韧劲与女性细腻的时代女性，完美呼应了央媒气血很足的评价。3. 赵丽颖角色蜕变的成长弧光。回顾赵丽颖的演艺生涯，从花千骨的仙侠少女到知否应是绿肥红瘦的盛明兰，再到幸福到万家的何幸福，风吹半夏的许半夏，她始终在突破舒适区，而李秋平这一角色则标志着其表演维度的再次升级。将李秋平与过往经典角色对比，可清晰看到其表演风格的成熟与拓展。与幸福到万家中的何幸福相比，两者虽同为基层女性奋斗者，但核心特质与演绎重点存在显著差异。何幸福的成长线聚焦个体觉醒，从为个人权益抗争的农村媳妇，到进城打拼、返乡创业的新时代女性，其核心是自我价值的实现。赵丽颖在塑造何幸福时，更侧重捕捉角色在不同阶段的心态变化，农村时期的执拗疲惫与进城后的希望昂扬，通过眼神状态的细微调整，完成人物弧光。若与风吹半夏中90年代商战女强人许半夏相比，两者虽同处改革开放的时代浪潮，但角色内核与奋斗维度差异显著。许半夏的核心是个体商业突围，他凭借敢闯敢拼的狠劲，在男性主导的钢铁行业站稳脚跟。赵丽颖为贴合角色增重10斤，用酒桌谈判的凌厉气场，追讨债务的坚定执着，演绎出商战中的个体野心与生存智慧。角色魅力源于破局者的个人锋芒。而小城大事中，李秋平的核心是群体共同成长，他的奋斗并非为了个人名利，而是承载着万千农民的造城梦想。因此，赵丽颖的演绎弱化了个人锋芒，强化了共情力与号召力。无论是吹哨聚民时的干练，还是护账本抗洪时的执着，都传递出以己之力聚众人之心的基层领导力。这种从个体锋芒到群体担当的演绎转变，彰显了其对不同奋斗形态女性角色的精准拿捏，是对其表演边界的全新拓展。在人间中，赵丽颖饰演的贾小朵则展现了其对高难度心理戏的驾驭能力。该角色一人分饰7重人格，9分钟无台词表演，仅凭眼神颤动、呼吸变化就完成了从崩溃到重建的心理历程，被列入北电教学案例。向阳花中刑满释放的单亲母亲高月香，这是一个聚焦底层女性对抗命运的角色。赵丽颖以短发染血的颠覆造型，地道的方言台词，演绎出角色在困境中的挣扎与坚韧。赵丽颖通过内敛的表演，将角色于无声处听惊雷的细腻传递给观众。而李秋平则是他拒绝舒适区、专啃硬骨头选角理念的集中体现，表演上更偏向外放与力量感。这种从内敛隐忍到外放果敢的转变，展现了赵丽颖对不同时代女性特质的精准把握，也证明了其作为实力派演员的可塑性。4. 大城小事能否续写现实主义热潮？从市场环境与剧集优势来看，小城大事具备成为爆款剧的多重核心要素，而赵丽颖的角色塑造则成为其中的关键加分项。首先，
题材红利为剧集奠定基础。近年来，现实主义年代剧持续升温，《大江大河》《人世间》等作品均收获口碑与收视双丰收，观众对这类有温度、有厚度的时代叙事需求旺盛。小城大事聚焦农民，造成这一独特的历史题材，填补了同类题材的市场空白。其改编自真实事件的属性，更增强了内容的可信度与感染力，容易引发观众的情感共鸣。剧集所承载的时代精神与集体记忆，具有强大的共鸣潜力。它讲述的不仅是龙岗的故事，更是改革开放初期无数普通人用双手改变命运、建设家园的奋斗史诗。这种幸福是奋斗出来的内核，能够跨越时代，戳中当下每一个努力生活的普通人。其次，政策支持与主流认可为剧集保驾护航。作为央视2026年重点推出的精品大剧，《小城大事》已通过国家广电总局审核并获得重点扶持，央媒对其小人物干大事的现实主义内核给予高度肯定。这种主流背书不仅提升了剧集的传播优先级，更有助于吸引更广泛的观众群体，尤其是对改革开放历史有情感连结的中老年观众。同时，朱媛媛荧屏一座的身份引发全网追思，为剧集带来了额外的情感关注度。这种社会情绪的叠加有望助推剧集开播及出圈。最后，赵丽颖的角色突破为剧集注入核心吸引力。从流量花到实力派的转型之路，让赵丽颖积累了坚实的观众基础，而李秋平这一角色的颠覆性塑造，更吊足了观众的期待。此前，他凭借和幸福一角证明了自己在现实主义题材中的驾驭能力，此次挑战基层干部角色，进一步强化了其实力派标签，更有望引发关于演员转型、女性领导力等话题的热议，形成线上线下的传播热潮。结束语：从仙侠剧的灵动少女到年代剧的时代先锋，赵丽颖的演艺之路始终以角色为核心，不断突破自我边界。与过往经典角色相比，李秋平的群体引领者特质标志着其表演维度的升级，展现了他作为实力派演员的无限可能。对于小城大事而言，真实的历史题材、强大的创作阵容、主流的政策支持，再加上赵丽颖极具突破性的表演，多重优势叠加，使其具备了成为爆款剧的充分条件。这部剧集不仅是对农民造成历史的深情回望，更是对新时代奋斗精神的传承与致敬。而赵丽颖则以李秋平为桥，让观众得以触摸到那个激情燃烧的年代，感受到小人物在历史洪流中迸发出的巨大能量。相信随着剧集的开播，李秋平将成为赵丽颖演艺生涯的又一经典角色，而小城大事也将为现实主义年代剧创作再添一抹亮色。小城大事尚未开播，却已经在观众中掀起了一轮又一轮的讨论，而讨论的核心几乎都集中在赵丽颖饰演的80年代基层女干部李秋平身上。角色信息刚一曝光，便迅速引发热议。这种未播先火的状态，并非偶然，而是多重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它既来自题材本身的现实厚度，也源于观众对赵丽颖近年来转型路线的持续关注。从人物设定来看，李秋平并不是一个自带光环的角色。80年代的基层女干部，意味着艰苦的环境、复杂的人情关系，以及在制度与现实夹缝中不断摸索的成长路径。这类人物往往不具备戏剧化的爽点，却拥有极强的现实穿透力。正因为如此，观众才会对他的呈现格外在意，他是否真实，是否立得住，是否能承载那个时代的精神气质。这些疑问本身就构成了期待。赵丽颖之所以成为焦点，也与她近年来的选择密不可分。她已经不止一次尝试现实主义题材，从都市到年代，从个人命运到群像叙事，她不断把自己放进更具挑战性的语境中。李秋平这个角色，并不是简单的换个造型，而是一次对时代与个体关系的再进入。对于观众来说，他是否能够抛开熟悉的表演路径，真正融入80年代的基层语境，
是最大的看点之一。不少讨论中提到，基层二字本身就极具分量，它意味着贴近生活，也意味着不能浮于表面。李秋平面对的不是宏大叙事中的口号，而是琐碎却真实的日常事物，是具体到每一个人的利益、情绪和选择。这样的角色，一旦处理得不够扎实，就容易显得空洞；但如果处理得当，又极容易引发共鸣。观众的期待其实正来源于这种不确定性。值得注意的是，小成大事的热，并非靠夸张宣传推动，而是源自信息逐步释放后的自然发酵。角色背景、年代设定、演员选择，每一个细节都被反复讨论。这种讨论并不完全是赞美，也包含审视与担忧。但正是这种多层次的关注，让这部剧在开播前就具备了较高的参与度。它说明观众并没有把它当成一部随便看看的作品，而是愿意投入时间与情绪。从行业角度看，这种现象也折射出观众审美的变化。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关注角色背后的社会意义，而不仅仅是剧情的刺激程度。李秋平作为80年代的女性基层干部，本身就承载着性别、时代与责任的多重议题。她既是制度中的一员，也是普通女性，既要完成工作，又要面对生活。这种复杂性，正是现实主义作品最具吸引力的地方。当然，所有的讨论最终都要回到作品本身。未播先火，既是优势，也是压力。它意味着更高的期待，也意味着更严格的审视。赵丽颖是否能用细节支撑起这个角色？小成大事是否能在叙事上避免脸谱化？都是观众真正关心的问题。热度只是开始，真正的考验还在播出之后。但无论如何，这种期待，摘盔即封神。王一博素颜直面4开耳闻镜头，古烈仍夺冠的赛道狠人。赛车时我听不见外面的声音，王一博用职业车手的纯粹与执着，将赛道变成信仰的战场。素颜扛4开耳闻镜头，古烈坚持颁奖，亚洲冠军实际，他无需立人设，满身伤痕已是最好宣言。王一博摘头盔的瞬间，足以让全场屏息。汗水沿发梢滴落，眼神锐利如刃，刚冲过终点的他面无表情，却凭素颜硬扛4开耳闻镜头，硬生生将赛车场变成专属 T 台，这般气场在娱乐圈难寻第二人。别再误以为他是偶像，下凡体验生活。王一博是正儿八经的职业赛车手，他曾斩获亚洲公路摩托车锦标赛冠军，手中奖杯实打实，绝非综艺体验卡，是顶流中唯一将职业刻进履历的狠人。此次赛事他依旧稳如泰山，全程控速精准，弯道超车干脆利落。队友失误时他沉着应对，对手紧咬不放时他从容不迫，最终凭借最后一圈反超夺冠。摘盔甩发的随意动作，帅得彻底犯规。当其他流量忙着营业、拍戏、带货时，王一博在练车、摔车、康复，潜心研究赛道数据。别人拼流量博眼球，他却在赛道上拼命。这份专注与执着，早已超越了普通爱好的范畴。对王一博而言，赛车从不是人设、副业或噱头，而是信仰与灵魂出口。他曾坦言，赛车的时候，我听不见外面的声音，这份纯粹像武侠剑客，剑在手便万物皆空，尾于引擎轰鸣。赛后采访的名场面更显其硬气，面对是否靠偶像身份被裁判照顾的提问，他冷言回应：成绩是跑出来的，不是说出来的。无怒却字字铿锵，对得对方哑口无言，气场全开。他的赛道生涯布满伤痕，锁骨断裂、肋骨骨裂都是常态，曾有比赛撞裂头盔，次日仍坚持上场。医生劝他休养，他却直言车手没有轻伤，堪称娱乐圈最硬胡语录。2025年上海站赛事更令人动容，赛后医疗团队发现他右掌3处骨裂，他却强忍剧痛撑到颁奖典礼，用坚持诠释职业车手的担当。对比部分明星用替身喊累，
差距一目了然。王一博从不在乎红这件事，却红得理所当然又格格不入。数据时代他从不买粉刷榜，直播综艺极少参与，可每次现身必引爆热搜，从不是他追流量，而是流量追着他跑。此次素颜生图出圈，王一博素颜生图火速登顶热搜，评论区满是惊叹。网友笑称人家拼成绩，我们磕颜值，可这张能扛住赛场考验的脸，确实值得全网为之沸腾。面对刻意营造硬汉形象的质疑，真相便是最好的回应。引擎不会骗人，成绩不会骗人，满身伤疤更不会骗人，真摔真拼的经历早已刻进他的言行举止里。他的反差萌更添魅力，赛场外寡言少欲如冰块，一上这就是街舞舞台，眼神便瞬间鲜活，跳舞时野性与控制力兼具，像豹子出笼，完美诠释静如处子，动如脱兔。王一博的可怕之处在于对极致的死磕，无论是赛车压弯的 0.1 秒，还是街舞地板动作的 0.01 厘米，他都追求精准毫厘。别人把舞台当秀场，他却视作必须赢下的战场。他从不在镜头前卖惨，从不立努力人设，调试赛车时一句摔多了就知道怎么保命了，语气平淡却藏着无数次与死神擦肩的过往，这份通透更显珍贵。即便半年不营业，王一博的商业价值依旧顶尖，奢侈品、汽车、运动品牌争相递上代言。国际大牌评估其粉丝高净值、高审美、高忠诚度，这份不可替代性无人能及。赛后采访他只关注技术细节，今天风有点大，影响了出弯速度，全程不提流量与热度。别人算数据时，他在算风阻系数，这份纯粹在娱乐圈尤为难得。他从不需要刻意转型，演员、赛车手、舞者、歌手，每一条路都被他走成主路，无需去偶像化，因为他本就多为立体，用实力打破所有标签与偏见。有人说他冷，缺综艺感，可赛车手的魅力从不是讲段子，一个甩头，一个抬眼，动作眼神皆是戏，这份内敛的气场远比刻意搞笑更有吸引力。赛后素颜照中，他眼神里疲惫与锋利并存，身体透支却目光灼人，像深夜不灭的刀锋。这便是顶级偶像的终极形态，无需讨好，自有光芒。在人人忙着营业的时代，王一博用沉默宣告：我存在，无需刻意宣告。每一次摘盔，都是对世界的无声宣战，这份坚守与热爱，值得一个更清醒的娱乐圈。下一场赛事何时开启？无数人早已翘首以盼，等着为这位赛道少年的热血与执着再次热泪盈眶。摘盔及封神之所以成为热议，并不只是因为画面足够震撼，而是那一刻所呈现的真实力量，击中了很多人内心最柔软，也最容易被忽略的部分。当王一博摘下头盔，素颜直面4开耳闻镜头，没有滤镜修饰，没有舞台光环，疲惫、汗水与专注同时写在脸上，那是一种无法被包装的真实。它让人意识到，所谓封神，并不是因为完美，而是因为真实到极致。在赛道上，古烈仍坚持完赛并夺冠，听起来像是被夸张化的传奇，但真正了解竞技的人都明白，这背后并不是盲目的硬扛，而是长期训练、清醒判断与对风险的深刻认知。真正的狠，从来不是不计代价，而是在知道代价的前提下，依然选择为目标负责。王一博的赛道表现，并没有刻意渲染苦难，也没有用伤痛博取同情，而是用结果和态度证明，尊重规则，尊重身体，尊重竞技本身，才是对赛道最大的敬畏。更重要的是，这一刻打破了许多人对顶流的固有想象。在娱乐工业高度精细化的今天，明星往往被保护在柔软的外壳之中，风险被规避，真实被削弱。但赛道不接受人设，4开耳闻镜头也不讲情面，它只记录当下的状态。王一博选择站在那里，本身就是一种态度，他愿意被看见真实的自己，
愿意让成绩而非修饰说话。这种选择，在流量至上的环境里，反而显得难得。很多人被那一刻震撼，并不只是因为赢了，而是因为看到了专注的力量。没有多余表情，没有多余解释，所有情绪都留在赛道上。这种沉默的力量与喧嚣的成功学形成鲜明对比。它提醒我们，真正值得尊敬的成就，往往诞生于长期的积累，而不是一时的高光。从更广的视角看，这样的画面之所以有穿透力，是因为它映照了许多普通人的生活状态。我们或许不在赛道上，也没有冠军奖杯，但同样在各自的领域里承受压力，面对挑战。真实的疲惫，看不见的伤痛，无人替代的责任，都是生活的一部分。王一博的赛道狠人形象，并不是要鼓励所有人去承受伤害，而是告诉大家，认真对待一件事，本身就值得尊重。值得强调的是，真正的榜样意义，并不在于复制他的路径，而在于理解他所展现的底层逻辑，对专业的敬畏，对自我的诚实，对结果的负责。古烈夺冠不是被浪漫化的苦行，而是竞技精神在现实中的一次呈现。他并不否认脆弱，而是在承认脆弱之后，依然选择把事情做到最好。最后，想把这份力量送给正在努力生活的你。你不需要成为赛道狠人，也不必追求极端的坚持。重要的是，在属于自己的领域里，保持真实，尊重过程，善待身体，也不轻易否定自己。当你在某个瞬间选择认真，选择负责，选择不逃避，那一刻，你同样值得为自己封神。真正的光芒，从来不是被照亮的，而是自己走出来的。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祝您生活愉快，充满活力。再见。